哥，他多少斤了？这个马称了没？这马多少斤？1050斤。1050斤，我看着就有安全感啊。这得是这种这在车里边，这得算是什么呀？越野级别的。对啊，这得是越野那种级别的啊。然后多少钱？1万多，不到2万块钱啊。这是一个可以骑可以拉车的马。到今天下去了呀。到还到你这专业拉车吗？你要到这儿好的，一会儿安排完了上车。咱这包包一放好了，把包放下来，这不就没事了？来了来了，放下来要拆毁的。哪样？这马沉啊，要不然老板都担心被马踩坏的。啊，上车，上车啊！好嘞，哎，听话啊！对，这刚好装一个。装一个啊，好嘞。这是发到哪儿的呀？这哪？山西的老板是吗？啊，山西的咱们一个客户啊，买了这个马啊，1万多，不到2万块钱啊，可以骑，也可以拉车。